大家好，我是朱永德，我是一个专业演员，没有拍戏的时候我会开 Uber。早上八点不到，也许你我还在温暖的床挣扎着，但57岁的朱永德已经准备好面对崭新的一天。我大概会早上6:30起床，那稍微整理一下，准备一下，大概7点左右出门。那出门第一件事就是先去解决早餐的事情。那解决完之后呢，就开始打扫车子，因为这段时间是新冠肺炎的疫情期间，所以我们特别要把车子消毒干净啊，这个是现在每天早上出门之前，开始做生意之前一定要做的工作。我们车行很贴心，因为在这一段疫情时间，他都会配给，就是每天会给我们一个口罩的这个额度，所以我们每个礼拜都会有一次可以去领口罩，那每3个礼拜还可以领一瓶这个消毒的酒精。李小姐你好。哎，你好，早。对，我来领口罩。来领口罩，好。对对，要有需要酒精吗？要。好 ，OK， 来，先帮我签一下。好。有了抗疫装备，接下来准备上工。7点以后到10点就是我们的尖峰时间，大家赶着上班。那这一段时间就是我们服务这个上班族，把他们平安送到上班的地方，这是我们的工作。嗨，小哥你好。嗨，佩玲你好。您是要去旧中路吗？对。OK， 记得系安全带哦。好。好，出发。有常遇到影评吗？对啊。因为我在演艺圈算已经算拍戏拍很久了，所以还蛮多乘客认识。哦，他可能一下子叫不出我的艺名朱永德，但是他都知道我拍过什么。哎，你不是拍那个泡泡虾那个王元熙的爸爸？还好他们的反应都是很开心。其实大部分 Uber 的乘客都有一定的水准，就跟 Uber 的司机一样， Uber 司机是要经过一些考核啊，你除了驾照证件之外，你还每一年要有新的一张无犯罪记录的，就是我们所谓的良民证，然后没有重大的肇事记录，车祸的肇事记录。所以为什么说大家对 Uber 可以信任，因为除了经过考核之外，就是 Uber 司机的评分是每一个乘客给他的。我们比较不喜欢有一种乘客，就是你到了他们家要接他上车，可是他们家的巷子是没有办法临停的，那如果你停太久，后面会有车子来，你必须要离开，可是乘客又还没有下来，那这个时候你怎么办？那离开你可能要绕一大圈才绕回来，那下来的时候乘客又跟你说，大哥我赶时间，你听了真的会傻眼。你赶时间你不是应该先下来等吗？很好奇说为什么你会想要当 Uber 司机？我开 Uber 的时间应该接近5年吧，我一直的专业都是在拍戏的工作上面。其实我们拍戏的工作有时候也会碰到你拍完一档戏之后的空档，这个空档就很难讲，有时候可能是1个月，有时候可能是3个月、半年，这个都是有可能的。那在这种情况下，你没有拍戏，你没有接这个你表演的工作，当然你就不会有收入嘛。对，那以前老是觉得说好像给自己一个莫名的光环，就是我是一个大明星，我怎么可以下来做其他的工作？好像自己认为我除了当演员，好像其他工作都不能做。可是后来我体会到，其实并不是这个样子。对，因为我们应该要就是利用空档的时间，然后赚一些外快。看起来路上都蛮支持的。从我接触开 Uber 这个工作之后，这个兼差的工作之后，他们反而是蛮认同的，因为他们认为说，你
没有把时间浪费掉，你在等待下一部戏的时候，你有在，你还是有在赚钱嘛？以前还没有发生这个新冠肺炎的这一个疫情，那个时候算比较正常。我这个群里面的专职的司机，他们大概是抓一个礼拜是20000块，那当然这个他还要扣掉你20000块里面，你要扣掉你的开销嘛，你车子的油钱啊、保养啊，我们这段时间应该少了2/3吧，就该剩下大概30%的生意这样，对，所以还蛮惨的，可能跑个7000块、8000块，就要花很长的时间。那这样家人没有阻止你出门？哦，他们有跟我提过几次，但我觉得还好，就是我觉得我们自我的防疫比较重要。基本上我们在车上的时间几乎都是戴口罩的，我车上的那个分装的小瓶的酒精都随时都在的，我喷到那个手都已经太干燥了，因为随时要保护自己。可能就是用完午餐之后稍微休息一下，可能会在附近的公园啊稍微看一下剧本，因为晚上还有进棚要拍泡泡箱的事情，因为毕竟那个是我专业的工作。结束了今天古堡的工作，转换身份，我现在要去当泡泡箱的王董事，走。拜拜。